好多鸟。哎，怎么都看不到了？你看，追着侧侧跑。白色大鸟，挖土机，它不是挖，这是耕地。你看那么多鸟，哎哎鸟。去呢？嗯，它翻地，嗯，翻地能翻出虫子来。鸟吃虫虫。鸟吃虫虫。雅文吃虫虫不？雅文不吃虫虫。哈哈哈哈哈！不吃。你看，好多鸟来了，来吃了。来吃了。你看，你看。翻地了，有犁铧子，犁铧。你看鸟来了，翻出的地里有虫虫，有大青，还有一只，好多。这么多，这么多，还有一只，还有一只，嗯，在后面，在后面跟着，你看跟着车车跑，跟着车车跑，哇，它不想走，嗯，它可能吃饱了吧。他吃饱了，吃饱饱了，吃到饱了。他们饿不？他们不饿。爸爸饿了。他不想饿了。你得回家吃饭吗？不要。妈妈等我们呢。妈妈等我。我们偷偷跑的。我们偷偷跑。你看，挖土机全是鸟。挖土机全是鸟。嗯。爸爸。嗯。而且这个鸟很难过。不难过，它们有好多。像一个。你看，这还有好多啊呀，那这是麻雀。这是麻雀。是小鸟。这是小麻雀。嗯。那大鸟，你看那里，大鸟吃虫虫。大鸟吃虫虫。哎。它的尾巴不见了。谁的尾巴？鸟，它的尾巴不见了。在。这是啥？那、啊、这本来是镜子。小麻雀。麻雀。麻雀是小鸟。麻雀是小鸟。麻雀虽小，五脏俱全。这好高，哪里高了？你看鸟儿跟着车车走，跟着车车走。这是小麻雀，这好
都想拿去来了，都在什么地方？这是农田。然后都在什么地方？要跟着车车。嗯。哎，有黑色小鸟。有黑色的鸟。走吧，回家吧。那是啥？什么东西？那是啥？哪儿？哎呦，一道长虹，飞机的跑道。飞机的跑道。飞机跑出来的。咱们，走吧，回家了，找妈妈去。